2024是台湾灯会伫台南，加上春节连假，会当有期咱市伫农历春节期间，将会迎来满满人潮甲车潮，市府提前做好准备，针对各大景点以及台湾灯会周边的交通，做了一系列规划。为道路管制、设立临时停车场、大众交通工具等等的规划，就是希望会当让大家有一个顺的交通。今年我们台湾灯会在台南举办，2月3号就在我们的安平即将来启灯，那以及2月24号会在我们的高铁灯区来做启灯。那这是16年后，那台南重新办理首次的大型的台湾灯会，那也是历年来规模最大的台湾灯会。那另外就是我们在西北的地方也有我们的月津港灯节，还有我们的新营天鹅湖的波光节，以及几米的大型的装置的艺术展览。同时我们在2月24号到3月10号也有台湾国际蓝展以及世界兰花会议。我想这么众多这么棒的这些活动，都值得大家到台南来行春。那为了让大家来台南行春的时候有更好的交通运输，交通局也特别连结了我们民间的这些运输业者，大家一起来规划整个交通的运输。同时在灯会期间，我们安排了很多的接驳车，用专车的方式来接驳大家到任何的一个所谓的观光景点，以及我们的一个灯会。同时在我们高铁灯区的部分，还加入了台铁跟高铁的一些运输。所以我相信自己开车或是大众运输工具，在今年我们都做了妥善的一个规划。交通局长王明德表示，有估伫灯会期间，假日上大参观人潮将会有45万人次。2月3号起，安平灯区嘛开展，林默娘公园周边的安义路、庆平路、广州路、运河路等将会管制作为行人徒步区。另外，也增辟了临时的停车场，会当增加车位5000外个，机车位7000外个，也呼吁民众爱多加利用大众交通工具，轻松来出游。记者张秀维采访报道。